花园林是2号上午强风阵阵，路口的红绿灯座被吹断，整个灯杆就往马路中央倒了下去。一名正在停等红灯的43岁女骑士被砸中倒地，女骑士还有意识，民众看到都吓坏了，赶紧报警将她送医急救。被打到的那个骑士还有尖叫。红绿灯灯杆上尖锐的铁片绑大的安全帽敲出了一个大洞，画面相当触目惊心。这个安全帽啊，都是从这里砸下去。医师详细检查，发现女骑士伤势相当严重，不但颈椎已经错位，肋骨断了好几根，未来可能影响行走能力。她的伤势相当严重，颈椎第5节到肌节受伤，右侧呢肋骨第6支到第9支断掉，前胸的气血胸。家属在脸书贴文说，女骑士的女儿才出生3个月，不知道未来家庭与工作该怎么办，希望网友为她集气恢复健康，也拜托各界让这件事情受到重视。县长王惠美得知后，立刻赶到医院关怀家属，请医院全力给予协助。回到案发现场，初步了解，这只红绿灯号志杆基座生锈腐蚀，挡不住强风的吹袭，才会倒塌又砸到人。警方在事发现场拉起了封锁线进行调查。一名女骑士遭路灯压伤，那现场的话立即拉起2侧封锁线，管制人车进入。警方调查，这只号志杆使用约30年，连同号志、灯箱，重量大约150公斤。这只号志杆的养护单位是警察局，平常由外包厂商负责维护。根据公共意外责任保险证书，每一个意外事故伤亡最高都有1000万的保险理赔。本局会严加追究厂商未善尽履约的责任，同时也会为伤者申请医疗照护以及相关的保险理赔。为了避免再发生相同的意外，彰化县警局动员各派出所的警力，针对管辖的3050组号志杆逐一检查，只要有腐蚀倒塌的可能，将会立即办理汰换，确保用路人的安全。华视新闻林金凤、李秉熙、谢忠义，彰化报。我是喜顾亚外，你订阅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了吗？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。